看呢第16题，他说 A 的话是一个二阶方阵啊，那 A 的行列式不等于0，也就是说它会有环矩阵。那么而且A 这个矩阵呢满足这个矩阵方程式，那 AB 是两个呢实数的，而且是有解的。那这样的话要你证明说A 事实上就是 trace A， 啊 B 的话就是呢 A 的行列式。那为什么我们现在来证明？那因为呢这个A 是它有，它是可逆的嘛。好，那它是可逆的话那我现在的话可以找一个什么呢？找一个 C， 就是用之前那固有几分的话，找一个 C 啊，找一个 C 就是我这存在呢一个那个 C 啊，使得什么呢这是 C 的那个逆A 乘以 C 这个刚好是等于呢兰达1 0 0兰达2。既然这样的话，我就把 C 也乘上去嘛，这样的话就是 C inverse A 平方C， 加多少呢？加这个是 A C A C， 再加 B I C I C， 这等于0。这个对吧？这个是等于那个 C 负1 A C 的平方了。那因为我假设呢，这个可以对角线嘛，把它对角线化的话，这就是兰达1、兰达200的平方，就等于多少呢？兰达1的平方，兰达2的平方00。好，然后这个呢是兰达1、兰达2，也就是说这个东西就变成是这个样子。这个的话是等于是兰达1的平方00兰达2的平方，加多少呢？加是 A， 这兰达1 0 0，这个的话就等于里面这个就兰达1、兰达2，再加多少呢 ？B 1100，就等于0。好，那我现在对应系数了。我就是第一个元素对应到什么呢？对应到这个兰达1的平方加上兰达1，就 A 倍的兰达1，A 倍的兰达1再加 B 呢等于0。其他这两个元素对应到0。另外这个的话是兰达2的平方加上 A 兰达2加上 B 这等于0。也就是说兰达1跟兰达2的话，它是满足这个方程式的，就这个方程式的两个根，再加 B 等于0。就兰达1、兰达2是这个方程式的两个根。好，既然是这样子的话那我们现在的话呢，就晓得说这兰达1、兰达2是这个方程式两个根，那两根之和多少？兰达1加兰达2两根之和就是负 A 两根之积嘛，兰达1、兰达2两根之积是等于 B 的。好，再来我们看看我们现在的话把这个东西的话取这个什么东西这个东西的话我们到最后的话这个是等于这个呀，就是说这个的话事实上是这个，事实上什么呢？事实上是等于多少这个事实上是等于事实上是等于那个C 的负1里面的话，里面是 A 平方加上 AB 加上 B 加上 AA 了，再加上 BI 乘以 C 等于0。好，那我现在的话给它什么呢？给它取 trace， 给它取 trace 的时候的话，那我晓得这个就多少呢？
给它取 trace， 看看哈，应该这样讲啊，应该就是说哈，这个这个 c 负一 a 哈 ，c 的话这个实际上是等于多少？实际上是等于兰达1兰达2嘛，00嘛。那我两边给它取 trace， 取 trace 以后哈，这取 trace 的话刚好是 trace a 嘛 ，trace a 哈，这个刚好是等于兰达1加上兰达2。啊，兰达1加上兰达2的话等于负 a 了，等于负 a。啊，这个就证明了什么？哦，应该这个 a 应该是等于负 trace a 的。啊 ，a 的话是负 trace a 的，所以的话哈 ，a 的话是等于负 trace a， 所以得到 a 等于负的 trace a 啊。那第一句话就得证。好，啊，第二句话的话哈，我们知道说，这个把它取行内式，哦，这个 determine 啊 ，determine c 负一 a c 哈，取行内式啊。这个什么？这个就是等于那个determine 哈，兰达1兰达2嘛，00啊。这个 determine 刚好就是兰达1兰达2。不过哈，这个 determine 等于多少啊？这个 determine 呢，等于多少呢？等于第一个 determine， 哦，就是 determine 呢，这是c 负一的哈，这两个可以对调 ，c 啊 a 啊，就等于 determine 哈 ，c 负一 a，c 负一 c， 啊再乘以多少 determine 呢 ？determine a， 哦 determine 的话哈，每一项的话可以把它拆开，就 determine c 的负一乘以 determine c 乘以 determine a 啊，啊实际上 determine c 的负一哈，实际上是 determine c 分之一啊，所以中间这个的话实际上是等于1。好，这个的行内式啊，这个刚好是嘛，刚好是单位矩阵，单位矩阵的行内式是1啊，啊所以就等于 determine 呢 a， 也就是说 determine a 的话等于多少呢？等于这个了，我这样等过来了，所以 determine a 的话呢是等于兰达1兰达2，兰达1兰达2等于 b 嘛，所以的话我就得到哈。得到 determine 呢 a 等于多少？兰达1兰达2，然后兰达1兰达2又等于 b 了，那这样就得证了。